今天我们讲解一个骷髅虾采集器采集内容的。我们这个界面打开是这样子的，然后点击保存，保存到桌面。我们去新建一个文件夹好了，骷髅，然后点击采集就可以了。这里会出现好多内容，我们可以去简单的看一下，它放哪里了？刷新一下。在这里我们能看到第一个文章，这里面这样的一个内容，是纯粹一个采集出来的内容，东西也很简单。我们内容需要大批量的去采集，去做一些站群，这种方式是最快捷的。